学剪纸艺术，动手又动脑。你好，我是折纸王子，欢迎收看本期剪纸小课堂。我们来剪一款飞机，需要用到一张纸、一支笔、一把剪刀。首先两个边对折，旋转一下，这样摆放，然后把图案画出来一下。画好之后，用剪刀把它剪一下。剪完之后把它展开，我们可以先看一下剩下的纸。这样一款飞机就完成了。看完视频你有什么疑问或者建议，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。